感受特别多，然后每天他们的变化，然后我都是看在眼里的。从很小的时候，两个人的性格就能非常的明显的分辨出来。因为这个熊猫在比利时交了很多很不错的好朋友，然后他们也经常就是关心大熊猫的健康呀，问我很多问题。正因为有大熊猫，所以说所有的好多人更喜欢中国的文化，然后经常问我一些关于中国的一些问题什么的，我也非常乐意的，然后就跟他们做交流跟回答。我觉得也因为喜欢大熊猫，再把中国的文化更容易就是宣传出去，然后大家会对中国有一些更好的更正面的一些了解。